贝卡，贝卡丘，贝卡丘。大家好，我是卡皮。在小智收服的所有神奇宝贝中，八大胡在某些方面无疑是其中最特殊的存在，因为它是小智除皮卡丘外收服的第一只神奇宝贝，也是小智第一只进化到最高级的神奇宝贝，也是第一次交换了的神奇宝贝，虽然最后又换回来了，更是小智第一只放生的神奇宝贝。所以在小智心里，八大胡肯定也是不一样的。今天卡皮就跟大家简单聊一下小智3次放生八大胡的情况吧。第一次放生八大胡是在神奇宝贝无印中，当时小智一伙来到一个地方，看到了成群的八大胡。这里记小刚的话，我们可以知道，这是一个恋爱的季节，这是个繁衍后代的好时候。小智听到后，立马想起了自己的八大胡。不过小智的八大胡好像并不怎么受欢迎，接连被几个异性给拒绝了。果然到哪里都是要看颜值啊！不过八大胡不都长得一样吗？后面一只粉色的八大胡登场了，小智的八大胡对他一见钟情，立马跳起了求爱之舞，就等着对方回应呢。结果没想到这只粉色的八大胡不仅没回应，更是直接甩了小智的八大胡一巴掌，小智的八大胡顿时就哭了，这伤心的小表情真是太令人心疼了。所有小智一伙去安慰八大胡，小霞更是说出了自己的恋爱心经，大致的意思是主动出击，趁他不注意直接把他打晕，那么他就是你的了。不过这种方式卡皮想要告诉大家千万不要做。接下来就是火箭队神助攻的环节了，可以说如果没有火箭队的神助攻，就不会有这桩姻缘了。毕竟小智的八大胡在这次拯救行动中可以说表现得非常出色。看着这粉色八大胡的表情，没错，这就是心动的感觉。在这集的最后，小智忍着泪水将八大胡放生。虽然八大胡也很舍不得小智，但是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，毕竟繁衍子孙才是最重要的事啊。不过说了这么多，如果我是小智，我会直接把那只粉色八大胡也给收了。第二次放生八大胡，这是在神奇宝贝 BW 的时候了。某一天，小智伙来到一个岛屿，突然看见了一群铁甲蛹，所有这群铁甲蛹在小智伙面前进化了，而其中却有一只绿毛虫没有进化。小智看了它，不禁想起了自己的八大胡，所以小智决定通过特训帮助它进化。在这一集里，小智与这只绿毛虫做了很多锻炼，培养出了深厚的感情，让它在短时间内进化成了铁甲蛹，又进化成了八大胡。所有放生的日子又到了，虽然双方都舍不得分开，但是小智依然忍痛将它放生了。话说这只八大胡是不是小智曾经那只八大胡的后代呢？哈哈，皮一下。第3次放生八大胡是在神奇宝贝剧场版的时候了，虽然这只是重复了神奇宝贝无印的剧情，但是却依然让人感慨万千。而且比起无印，画质上升了很大的档次，而且分别时的细节也刻画得更加详细了。刚开始八大胡虽然找到了对象，但还是不愿意离开小智，最后小智还是执意将它放生了。在八大胡走后，小智才大声地哭了出来，这跟神奇宝贝无印还是有一定区别的，大家可以仔细去看一下。当然在这部剧场版里面，最大的泪点还是小智与皮卡丘的生离死别啊。这样看来，似乎因为八大胡的训练家都逃不过与他分离的命运啊。哎，这里卡皮不禁想到，如果小智的皮卡丘有一天也找到自己的另一半会怎样呢？好了，今天分享就到这了，希望大家多多点赞和收藏，咱们下期见。